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出名台会》，我是邱美静，也是新竹人当有名嘅有百年历史嘅虎口路街哦。也下日头落山，大家全部是包日以後呢，要跳虎口路街是算在你虎江村、虎口村嘅鄉親嘅生活嘅路街咧吼。佢讓人是透亮人來人往，鬧熱漸漸嘅情況非常冇強弱哦。對於你也帶到虎口路街鄉親來講，也係跳佢到了嘅生活嘅路街。 但是對研究客家莊歷史和文化當有興趣嘅文史工作者來講，研究學術嘅人士來講呢，也係一條歷史嘅路街、文化路街。對外圍遊客來講呢，佢係條觀光嘅路街。故所呢，虎口路街就係講做係你虎口鄉嘅寶。虎口鄉公所呢，啦客委會提出了虎口路街現象重塑嘅計劃，按算用2000萬預算呢，為了咧路嘅鋪面呢來改善，韓國店家嘅看板嘅統一，韓國入口嘅意向，然後來建立起來啦，嗬。8月份嘅時間呢，開了2場嘅說明會，不過呢虎口路街嘅鄉親對了2000萬到底有冇用到乜嘅方式呢？係嚟有冇強用意見，嗬。故所按不然，你出面台會行入虎口路街，行到你嘅信用中心。 3研究嘅面頭前苗片，聽聽鄉親嘅意見，也請公部門嘅代表來說明分明，強強下來關係。好，以下節目鏡頭來到你3研究嘅面頭前嘅苗片，然後看到你嘅虎口路街鄉親做嫩嫩，大家安保頭好。好，馬上為紹介現場嘅來賓，第一個係你客委會審計處專門委員劉坤基，劉專門委員你好。主持人好，你虎口嘅鄉親大家好。好。再來為你紹介係新竹人政府嘅秘書長蔡榮光，蔡秘書長你好。 主持人好，各位虎口路街嘅各位鄉親，大家好。好，希望第三個來賓係你虎口路街嘅主面哈，帶到虎口路街嘅同時也係你交通大學客家文化學人、英文社會學內嘅副教授羅烈士。你虎口路街鄉親朋友，喺個天時機面前嘅朋友，大家好。好。 再來也俾人紹介就佢係屏東嘅客家人，萬萬來客家鄉親吼，佢係建築師，佢做過青島嘅老街區嘅規劃，甚至羅湖嘅老建築嘅修復復發嘅工作吼，佢係陳群忠陳建築師好。主持人好，大家好。好，安子生。你啱已經講嘅虎口路街，其實包含3隻部分吼，你係最早嘅灣街。 好，係最早嘅部分，然後你下到3研究到天主堂，你下特別用到新界啦，哈。韓國你話你台一線順頭了係舊界，虎口老街門牌號碼1號到了到啦，哈。所以你投起來呢，要按到虎口路街，佢係認為特別到1893年嘅時節，嗰陣時六面山去台灣第一條嘅鐵路，基隆投到新竹，哈。嗰陣時又嚟所謂大湖口驛，哈，來去啊車站，然後老街人聽定啦，火車嘅嗰種人數人起來，那起來之後，唔過到1929年嘅時間咧，然後虎口嗰種火車路啊，改到咧。 新北市嘅老戲哈，是變講，嗰邊新虎口咧，然後就變到老虎口，聽到呢老虎口是按天天啦點下來咧，唔過一點下來以後呢，其實溜到啲東江嘅風景吼，啊像你先聽定新聞記者鏡頭去看下，到底點下來以後嘅虎口路街，經用擺有到沙草嘅世界，沙溪總體養草嘅世界，嗰一擺興起咧，下邊到有名嘅觀光景點。 行業由8公年按揭為嘅虎口路街，路順嘅總內部保存到1番子，路景還可以幾米先拍的素材。看下啲路街吼的風情吼，真的太棒了。因為我係公務人退休哦，所以我真的很喜歡這裡。路街頭擺是由當學會講起，由沒落過後，20年前蔡定義當次通嘅大埔沙基總體建築來帶通嘅路街嘅成名。佢唔會餓咗，嚇，行過拜六禮拜日，用人來擺攤咯，嗰就當年啦。
然后伊退落山什么嘞？无人出来喊啊，无外朋友也无来。你下吼几条街路，不管24条也好，也无得全部就人喊。有些拜六礼拜，虽然讲街路上做生意因未当多，不过安尼人都讲停车来了参观嘞。陆杰峰甘肃味道淳朴嘅客家风气，未可能到多用宗教信仰融入乡下。陆杰有一片系延天古迹3研究，另外一片系天主教会教堂，大家都齐心合力来为陆杰嘅发展打拼。我们2个宗教团体在做的话，里面就没有关系，里面只有居民的福利。为太子卡好，你是来做，冇想到讲了。马少会出嘛，唔会想了的东西。各位游客，给他一个掌声啊！非常棒啊！富桥路街有名过后，系礼拜6日民众休闲的好所在。先前富桥乡公所提出的富桥路街形象重塑计划，得到为合委会的经费补助，希望路街会有更加好的环境。以我们这几年在看湖口老街的一些变化，确实是知道说它在景观方面、立面还有整个街区方面有一些改善的空间。但是从社造角度来看，我更想去知道是说，社区居民怎么去看待这整个街区的定位，百年老街的文化资产，这个问题都必须先重新先看到、先讨论。只不过对计划嘅内容，大家都各有看法。乡公所未基建的地方局判定2重嘅说明费，还未继续同居民嘅沟通，我一条大家成分之下，要爱发展观光嘅百年老街，大家合回到大家嘅想象。我想强调线上是讲，富桥路街到几只百姓族来讲到，你姓族人客家按到嘅路街来看，佢嘅特色喺到哪位？佢特地你大家来注意嘅历史文化价值到哪度？系。你只文化当然是你传统，你汉人的汉人的文化。第二是日本人带来的欧洲南方欧洲的文化，另外是日本人本身的都市计划。科学统治台湾的两种的进行咯，3种结合起来，让我新一方面就你汉人文化、客家人文化传统，另外一方面又看佢当政策当法，另外又了到风筝看起来好像欧洲的文化，了3种东西结合起来，本来系全台湾前多地方有安人的文化。安人的建筑的特色，不过因为富桥路街当桥冇好好的生意咧，所以路街是跪下保存起来。两种的情形之下是变形富桥路街系目前全台湾来看保存两种特色的建筑顶好一只地方。頭先講到老你台灣第一條鐵路基隆鐵路新竹兩條鐵路都有關係，所以1893年時候設了火車頭咁樣是用大富橋啦1916年咧起了富橋路街，所以了火車路確實帶動你富橋路街起來，然後係你才提老屋世家大族老屋起來，老了土地拿出來俾人起屋2005年係3年共8周年咁樣是要打攪韓國去年呢係你富橋路街200年，所以200年的路街、200年的路廟，今年你鄉長是提出富橋路街形象重塑嘅計劃。我係強調你鄉長，你個計劃嘅最主要目的係乜嘅？路街另一部分你富橋路街有差不多1半以上，還有已經大，已冇做店面，所以講你富橋路街咧，上次係淳樸。有更多的時間你來做，咪希望達到你假設講你衝鎖，因為按多年來你富橋路街咪有為所而改進嘅，所以講禮拜你衝鎖最主要係講你用埋同你店面，還有你大嘅會所，大家咧來共同來參過用埋改進你富橋路街，譬如講你嘅平面道路另一部分。因為條擺咧，是講原先家長起咧，開始咧，因為比較不平啦那有埋上線因為時差經過會克羅喺咧動台上安排水門開始，還有一啲比如講啲什麼高跟鞋行過可能會跌倒所以講上線呢個部分我有改進。
因你店面部分呢，咪希望伊只规范。规范中，因大家咧从路街啊看过去，就比如讲，拄到你看的影片，当道的路街咧，像你路街咪有，看板咧参差不齐啊哈。我不是说一定要做穷样，问题是讲，因大家一只规范讲，差不多一只特殊的一只形式哈，大小这样子来做即个设计，两部分。好，希望你向上好。我强调一下，你给罗村长是讲，你下。向总所提出来了到，哈，很多是在你头白做设造的基础上面嘛，哈。该你下提出来了到计划想法，你认为让到头白做设造来讲，为了他来继续来行来条路，就嘛该你除了当好来讲，你认为讲就因想法样办先。大家来聊下个建议上哈，因为因有产状的葡萄冇做到。所以车送来个做唔得，成因的洗车送来个也做唔得，所以安尼是要改进。安尼从了路街，其实安尼路街规则厂所有啊，有差不多700人工厂，所以安尼了做好了是300工厂，所以安尼是染厂了下乡街道的700工厂，所以了摆得到学委会在那里帮忙上哈，所以我希望哦，也是讲大家，所以大家向下来讨论，安尼家家乡，安尼家爱。所以。你下做係往街邊，你新街啦到，你係路大嘅，路大嘅，所以我哋少人應該用時做嘅。係，你把下跳到咧係為咗到咧。跳到下頭嘅只，配合落街下頭差唔多400公尺。400公尺。所以講你硬體嘅問題冇問題。好，其實呢8月初3，先啦8月初3，還有個8月30，要開個2場全免費咧，主要是講你提。路面來改過，睇下你村長講，人才做嘅時節，咁樣是咧一世地嗰種嘅石鼓吼來鋪咧路面吼，係咁樣是最適合最先進嘅。不過經過安多年下來，見到你到你富橋路街，我哋係講你富橋路街嘅鄉親，蘇坡幫尾啦，卡怪棍咧咪卡到吼，從烏鴉茶茶連咧入嚟卡到吼，所以外邊手指咧像安做嘅高漲喺入嚟卡到，所以你下係咪嚟通盤嚟檢討啦吼，韓國店價吼，雖然講開店嘅人有40人見，但係咩店屋嘅店價嘅嗰個看板係咧統一吼。睇下向總講，大家就喺度討論嘛嚇，嗰個設立入口意向，咁啲人你相信有意見冇？有意見就聽書，好解解。大體上來講哈，你講公共工程都是由個設計公司哈來委由設計，那個設計師哈，大體上來講哈，都是書面上，就是在紙面上去作業的，所以哈，實際上哈，施工嘅時間哈，就發生乜問題啊？是講當到問題上路街。介路哈，要到橋嘅建設，問題係冇好嚟講，你先嚟做時間，先到橋嘅之間哈，當到細節部分哈，該種東西在設計師出喺圖面上啊是看唔到嘅哦，所以佢一定係在設計過程中當仔細去揣摩講係咪會發生乜事情，工商景行嘅之間哈，一定會發生當到問題。所以介下哈，設計師對你嘅責任是當重咧，就唔得講哈，當到設計師講佢冇埋時間，所以佢教育嘛個廠商。老街就像這個街是也這樣，現在目前為止我們看到的這個道路本身是不是平整的？你要做一個很平整的一個所謂的一個無障礙空間，它們之間的交界的地方就是個細節。這個細節在設計上面來講哈，往往設計師都沒有辦法注意到這麼多的細節，所以在施工過程中一定會發生這個問題。剛才想強調，今邊嗰個景觀設計師規劃公司係有來啦，我想。是不是請你黃景觀設計師，你要不要來回應一下我們剛剛這老街羅先生住戶，他自己本身也有工程專業，他的這個專業的問題。居民現在所擔心的，其實我們都是一直在意的，所以這幾天其實我們就會開始進行，雖然是還在設計階段，我們就是會把地坪的部分就稍微先清出一塊，但是知道說舊網的跟現在的以後要施作的會有什麼界面的問題，這個在很少人會在設計階段就會做這樣的處理，所以可以我講居民的擔心也是我們覺得是一個很好的現象，就是說我們相信我們這個工程品質會在大家的監督下，而且我們本來就是要讓這個設計的品質以後能夠陸陸續續能夠永續經營下去，所以這個部分我們一定會考量，因為其實我們這樣走過去有發現。
居民的房子很多有什么阶梯的，还有斜坡道的。其实我们知道界面的问题是很多，这其实真的是在图面上是没办法一次就把它交代清楚。我想请教一下陈建州师讲，其实福桥路街迄条省法的路街，我看到其实带到了位的乡亲非常非常的多嘛，哈，看。所以省法的层面，然后公共的前面，这两个界面要怎样去对接，或者说能够很 smooth 的融合在这个计划里面？我经验同来讲吼，设计单位迄对遐个所在无很深入的了解的话，就很容易出现刚刚那位乡亲讲的这样的问题。来讲诶，所谓的深入的了解这件事情，可能要投入很长很长的时间。可是我们设计单位又都是因为专案去委外，去那个委托。对。所以这中间会产生一个出入。另外一个就是说，一般的公共工程发包，所有的资讯、所有的项目、所有的预算，它都要非常清楚。所以很难在发包之后去做变动，那会产生主办单位跟设计单位非常多的困扰。所以我的经验是尽量在规划设计阶段，一定要把所有的图面交代得很清楚。我觉得老街的改造是可以在中间有变动的，它是一个动态的过程。是。假如我们的要求是最后的品质是大家都要接受的，它可能是一个动态的过程，包括变更设计，包括中间居民提出来新的需求，包括主办单位觉得需要再调整的事情，其实在过程中，我感觉哈，一个事情可能会本设计单位个老百姓多一点的空间，可以有变动的机会。好，那想要强调，你个留区区留专门为人，8月3號、30號咧，可以順便會講到咧，改善地平鋪面係確定為了做啦，哈，嚟看到係，你下係水橋度咧到嘛，哈，國內大概1.2公尺是一個比較無障礙的鋪面，東港也是還係現在該設地設古啦，哈，應講就卡腳嘅啦，哈，好，但是呢。整合店家招牌，個設立入口意向，部分個討論，可能係9月份嘅18到20個討論嚟做啦哈。咁啲講後會有可能兩隻預算有壓日期嘛？係講做一下用到咧，本記得做下人慢，因為地方上鄉親係有意見。當初該福橋鄉公所提出的時間哈，係有好必要啦哈。不過因為你係部署的計劃哈，我到地步係有該督導評核要點，然後該進度的評核要點哈，來規範啊哈。所以還係希望講公所咧哈。盡快來完成啦！盡快來完成。好，啲你福橋鄉公所公務課也要排你課中來哈，是講，你下目前看到係講改善地平鋪面兩部分係定案的，你下嚟討論，可能9月中下旬會做高開會啊。第3次說明會啲題目要建議出來嘛？係講要建議出來之後，有可能從啲新聞報紙等背寫係講到求人煙公煙日前時再來完工，可能。也正月了哈，幾個月而已，還不到半年，有可能嗎？公務課的課中，嘿。你鄉公所謂立場啊，是講希望講，假使講你聽案咧，你是趕緊來做，哦，因為我們講係希望講年前啊，能夠來完成啊，哈，是講過年期間啊，盡量唔好來攞搞到你嘅鄉親，哈，全部已經整合好，哈，那我們就盡快來施工。應該工法的部分哈，我們最近啊。都會先做一個嘗試，啊，就是說除了設計咧起走，做俾大家看咯。所以講品質上哈，我也要要求啊哈，一天你慢慢做法，你先鋪一社團，啊，來本你鄉親啊，比如講村長代表，所以發包係你鄉公所公務課兩篇發包，大家係咩個對啊？消防嘅安全啊，來講那種嘅衛生下水道啦，因為還很容易走勝利嘛，就等於勝利嘅水位排出來啊，該可能也下該水叫改安檢定，可能就
面头会出来哈，所以佢讲，然后都生发品质绕 Q， 係咩？禮拜你哋講，做得聽定你幾包來完善，係有鄉親有意見對看出來。我希望我們的縣長我們的鄉長或是我們的消防局有機會，讓我們每一家每一戶都能夠分配到一個我們的住警器，尤其在這個住警器，它的消防局宣導還沒有很足夠。是說我們的住戶裡面自己要提高自己的意識。所以我希望我們的各單位鄉公所或是我們消防局能夠補助我們每一個家庭有一個住警器。謝謝。注冊嘅嗰種誒，就住宅的那個火災消防警報器是出來。好，因為到底稍微200大家會降啦嚇。好，可能了解台積佢係代表嚇。我當肉感覺係咪啊？老人家今日自己將當肉好，老人家就係嚇模仿片啦，上湯調然啦，佢輪椅坐年來啦，確好你也將我分嘅啦。你係一隻當重要嘅事情啊，我做一隻個建議啦嚇，這是我們我個眾眾應該需要。眾眾應該需要。我個人才需要啊。好，老街鋪面啊，路嘅鋪面嘅問題，到8月30號咧，佢全面費時間，啊，啲那都有資料係講，老街鋪面冇辦法全面來運作，像啲苗片啊、太地，石面啊、石板鋪彩面。刮胡寫說，因為科委會不補助啊，認為他會唔會補助哦？我問一下劉專門委員咁正經，你跟細地，你睇下當到鄉親講啊，坐輪椅的也好啊，那拐棍然後。其實老的老，小的小，當到富橋路街嘅住，大到了到人好年紀下大，呢確實係幾係需要，但是了擺講冇辦法揾到太地，因為他會唔會補助，你係咪例如讓人在解說一下麼？我想你可能係個誤解啦，哈。誤解。因為我哋補助嘅是這啲係規劃設計加工程，所以他們開始規劃設計用嘅地講佢地部係實質嘅內涵係乜嘅哈，所以校委會嘅立場係講哈，兼顧嘅地方嘅生活的需求啊，看到觀光的發展，還有文化歷史，你都有條件哈。所以刮胡講，因為科委會不補助，你唔係你講嘅，唔係，人係校委會立場，校委會尊重地方的需求。那先強調，我們的陳建築是說，其實生活老街就是湖口老街是叫生活老街，老街上面生活的住民的需求，是不是最先應該要被徵詢、被滿足？這可能是我們在做整個老街的改造的，或者說是改善的這個過程當中一個很重要的環節，係冇？我剛剛說為什麼我們做一個規劃設計大概要做到1年哈，是確實前面有半年不是在做設計，有半年在聊天，在找文史資料，啊，這些資料、這些聊天的結果哈，它都會在老街上面，你都看得到，啊，包括這前面你可以跟社區辦活動，辦完這個活動，你可能做陶，啊，你可能做一個耆老訪談的那個說故事的遊戲，好，這些東西最後都會在設計的時候把它變成設計的元素。好，我剛剛講的是為什麼我感覺湖口老街是全台灣最好的老街，過去可能不一定，過去三峽老街那個更華麗啊，當它是一般人民百姓生活的樣子的時候，它就很漂亮。當它變成商業觀光的那個旅遊觀光街的時候，我就沒有那種回到自己小時候的童年記憶的那種家的感覺。好。這中間要找一個平衡，我不是說。所以可貴的是人的生活經驗。對，我覺得我不是說一定要怎麼樣，可是這你們自己要決定，你想要變成自己回家的感覺，還是只是一個過客？但目前最看到的部分是講有入口意向有兩個部分啦，哈，還有那種景觀高燈是講景觀的像
造型艺术的路灯是不是啊？韩国种诶 AC 路面改做铺石黑旧街黑不了解的哈，还有这个电缆地下化，还有拼花图腾、主题艺术墙面、矮墙美化、特色水沟盖等等哈。我想强调你个美术装，因走下去以后，哈，新竹人动到楼盖嘛哈，北部嘛有，内湾也有啦，关西也有哈，新部没有嘛哈，动到。咱走下去以后，你认为虎口路街特色会更加突出？来讲虎口路街嘅特色是唔简单嘞。最大问题是讲人差冇分流啦哈。你讲像假日翕照相哦，假日好涨哦，全部可能人都翕起啊请奖，像你啊翕起啊，个差就特拄呢，降的牌楼，一个降的建筑哦。翕个现代感的插落去，整个画面哈又点错乱啊，感觉哈。所以讲人车分流，然后係講該國府嘅天差可能要慢改革哈。周一到周五可能爬好難啦哈。周六周日係咩？你睇下一個公約哈，來約天看，你也差要慢聽哈。你路街呢，盡量是講差沒落咧，純粹是徒步街哈。這個的人車分流部分呢，你學看。周日來周末來試辦看做對冇嗬？特別係為冇天差窗前難，你要有天差窗咧，係咩規劃去起下來，大家嘅公約，你住戶呢假日差時係為表，大家全部騰空變徒步街，係講又都已經看鬧熱，又都已經來看門道啦哈。門道看嘛咧，虎口老街為什麼這麼漂亮建築？當時為什麼會這麼漂亮？原來是有火車在那設站嘛，知道嗎？這個故事沒人講的話，大家唔知啊哈。我感覺係咩？個天主堂咧，蒙扎虎口老街故事館，特別永滿發跡如何把鐵路轉移到了新虎口，如何沒落，你要就永滿起來。呢啲東西呢，唔是人講，他也看得到啊。有些體驗性的啦，互動式的展覽最好。我感覺呢，天主堂嘅有空間走來走哈。我感覺呢，可以凸顯我們老街的內涵啦。比方講，你三元宮嘅信仰你道教信仰，然後天主教、基督信仰，你就對話嘛。像你要擺青葉哈，個天主堂啦盤鋪土啊哈，你要全個體長啊冇便宜啦。天主教然後基督教嚟講啊，冇可能講盤鋪土所以應該要動難得，既然本土化嘞，跟我們這個道教信仰結合嘞，這個也是特色啊。這個就是宗教的特色、產業的特色，然後建築特色，把它凸顯出來。我覺得虎口老街 No.1。新竹人政府講嘅老來大虎橋嘅路火車條咩起來吼，到底有可能冇可能想天天來看哈？但是當到路街長狗日後，係咩係嚟鋪上，來你帶到路街向前。帶到當鐵向前嘅，繼續理想又強榮咧，想先看新聞讓片，紹介下關西嗰度做了以後用百興呢。守護關西老街，守護關西老街，讓老石板路回家，讓老石板路回家。去年咧，新竹關西發起嘅長久老石板路嘅空間，就會現正關西嘅飛鵝路去做石板路嘅復舊工程，本地喺同馬港路下嘅石板路，再個本地嘅看到，前面就變做鋪個線呢，引發民間團體嘅抗議。承載文化的一些建築施工發包設計這個部分呢，必須還是要得到監督，好，要跟許多橫向單位，甚至地方的文史團體都有一個很好的一個意見溝通。另外，研究以上都在看到新竹做動嘅客家技術工業，地下免費嘅補助下，設計嘅大型嘅研究以上，特別做動人創產各位素材，對外沒有為真實嘅名嘅。研究以上冇見錯有其存在嘅必要，不過我未可能用合乎採體嘅需求。當有文化條件嘅為數，其實你冇必要一定去做乜嘅入口意向呀，不應看嘅東西，除非講應該為數挑片片，可能做一隻入口意向來。引導人去到應該會，該是可能有咁樣嘅必要。在個觀眾虎口老街對居民嘅成敗嘅，都見可能到銀行嚟聊聊，韓國老街巷點架嘅看板同企業，未有銀行嘅石板鋪面，成敗同觀光向下發展嘅老街，居民有用嘅想象咯。行會鐵道咧，會對道咧，我是一擺鐵道先鋪落去哦。這樣像苗片一樣平平的，還好啦，還好行啦。那個無障礙空間那種的哈，這個當然你越做越進步，但是總是希望在軟體方面，如果能夠有一些計劃去推動，為行下好。
其实对居民来讲，富桥路街是行得袂卡，又行得袂久，韩国费业，没有建筑的历史价值。看得比较素雅，然后比较典雅。当然了，毕竟这地方当初属于客家庄，所以呢，一定会融入一些什么客家文化或者中国的一些传统的一些思维在里面。路线的下祖石头，路桥风的阿伯公、阿伯婆，有人伫个了了，有人伫个同林沙打嘴鼓，也就会路街清真寺的神法样貌。而个从路街而做硬体建设，听说对街头神法会有影响。好，讲到做工厂，大家是想讲，头摆民国82年这样时吼来做工厂，这样时的路哦，喺通喺那个富桥路街向前讲，路啊，叫做先夯实，即台叉咧咚咚咚咚咚，那个就会耐先撞砸落吼。结果做某半点钟，所有路街向前就出讲，莫做冇，俺哪阵冇差点忘得去咧吼。所以讲，也是当重要，到底硬体的工厂吼，来用摆到了路建筑来共存係當重要問題。咁講喺上講呢個老歷史老教授是講，民國90年有限定古蹟3元宮，也係200年嚟吼。天主堂95年也公告歷史建築，東南地一條路街，頭先有土教嘅，後邊有基督宗教嘅吼。再來係富橋路街，記到民國83年嘅時節，富橋路街係富橋鄉第一隻嘅都市計劃，記到民國83年嘅時節做個第2擺嘅通盤嘅檢討，咁樣是來呢個富橋路街變做列做係嗰種傳統建築區吼，佢保存嘅係呢個立面吼。頭前韓國嘅騎樓嘅部分，所以你啊當到等於你後邊嘅天井過去大屋上長好咧吼，所以也係看到幾種豐富歷史嘅文化內涵。我想強調呢個老教授是講，你啊啲東西當上到你啊擺嘅，你啊啲地位都冇看到吼，看到嘅係拼花圖騰啦、矮牆美化啦、吼特色水果蓋啦、吼，你認為講你啊當中。缺少用把迄個思考的層面，還有補習來計法是100分的。器材文化到生活韓國商業，然後3點吼，我想辦法尋一隻拼分的過程中吼，還係安尼相關的人，用一隻社會設計的觀念吼，大家到建築師來共下討論啦。是做生意的人有做生意人的想法嘛？是習慣做生意的人，人愛起價到了大嘅人就起價嘅想法，咁像我哋關心文化人就關心文化人嘅想法，也都應該有一隻很有創新嘅計劃地擺圖吼，包含一擺非常好嘅經費吼，之下就好創嘅規劃，係有5年10年吼。該當做嘅事情吼，前後擺起來，唔係講兩條線做實嘅，限擺愛做乜嘅，唔啲要慢慢等。當然係要當然係機會，當然係等好啊。我想講你老村莊是講，你看富橋路街，它其實還沒有文資的身份嘛，哈，其實講都市計劃地擺都佢算係傳統建築區啦，傳統嘅建築區，佢並冇到文化資產法地擺有文資身份。你係咪對應到來做從呢個大窩口促進會來講做文化工作嘅時節？因為富橋路街沒有文資身份，使得你的做嘅時節會遇到一條難題，係一條鬆天痛嘅地方。設計總體上，剛好講一些並冇文資法的這些規定需要，而且呢經費包含了一些是做得講，頭先個6米嘅巴洛克建築嘅牌樓，咁我愛到啲法律啦，見到經變，見到經改，所以講。20人講咧，個8人嚟苗咧，不咪8人嚟介入啊，個頭先啊，特別講到咧，當然佢硬體還做得咁個轉咯吼，很多人嚟當到為所要未啲，市場咧落水流係唔敢，因為搶到家文化局長講嘅，到幾個意向，你愛到個法律冇文資法地位度吼，沒不是歷史建築物，也不是歷史建，只是個都市計劃內的歷史建築群，所以當到。都麻煩，所以你要知道，你公共設施要抬入地位度，所以你要希望你學會會吼，你先發現，富橋路街大人係咁樣，不下富橋路街大，並唔係全部做出嚟，你做嚟講，你要睇係生活圈啊，你要睇問題是，我當到係提出係咩大嚟台灣呢？哦，因為兩條路街嘅提出，你才提出，
原来提出，所以你下当然系攞落屋票屋来打。还系票嘅。哦，所以佢唔系所有权人。站在我系提出嘅方面上，我冇想系列为历史建筑，列为历史建筑，我冇法度好，你也讲啊，让人卖，佢冇比较卖的。哦。所以讲，呢行嘅是讲，如果簽到要買，而家法律地位都喺邊緣講，就是講幫忙維修，這個是觀光歷史建築群，或者是生活圈的建築，所以這一次才感謝我們客委，他給我們有這個生活圈的方式，生活圈的方式講得了了。哦，那強調下陳建築師是講，做文資可能佢沒有文資身份。古時候佢青島嘅首長嘅部分冇辦法利用文資法去做一道，因為我障礙法可能要修舊如舊，唔係按簡單嘛，對佢講一定要有一些專業的介入才有辦法。但是台灣講到，在民國83年的時間，都市計劃法第2次通盤檢討列入了傳統建築區，都市計劃內傳統建築區。你可以講從都市計劃法的方向來走的話，要找親有歷史的湖口老街，它可能得到什麼樣的轉機，或者說一些居民的一些維修啦，或者說這些保存啊，都會得到一些注意。假如說要從文化資產保存法這個法來講的話，105年7月有增加一個項目，叫做聚落建築群。以我們湖口老街這個條件，絕對沒有問題。是。那但是走文化資產保存法，它的限制會比較嚴格，因為它就是類似古蹟，對不對？類似歷史建築。好，我們將來要變動，會需要經過它的審議審查。對。就是對大家未來的改變會比較不方便啦。簡單的說，哈。但是所有的這樣的聚落的經費，你要修要動，它要經過專家學者的評估。但是經費一定是他補助的。經費一定是他補助。假如說就建築本體的經費修復，一定是他補助。那再會談到說，那我們被保存以後，那個容積啊，容積大家知道那個概念嗎？就是說你被保存以後，你會損失掉一些你本來可以蓋3層樓的那個2、3、4樓的樓地板面積，它還是可以找地方移出去，所以基本上各位的權益不會有損失。好，那剛剛有談到都市計劃法的那個問題，現在基本上深坑、三峽，這幾個老街哈，已經成功的老街，其實他們前面也走了20年哈，那個也很漫長的一段時間。那最後試着用都市計劃法所謂的保存區的概念，保存區，對，保存區或是特定專用區的概念去解套，就是說我把你這個區域劃下來，但是我允許你做某種程度的開發行為。可是它會限制你的，比如說風貌管制，那或者說原樣的修復，類似這種，你會以你不同程度的改造，去針對你這個部分做不同的獎勵跟不同的補助，這樣子的話，其實住戶的意願會比較高。夯都市計劃的保存區可能係。你做文資法以外，另外一條路啦，吼，睇話你嘅請建築師帶來幾度三協老街嘅一隻經驗，所以幫大家來做嗰種參考啦，哈。我想強調你嘅秘書長，你睇白也文化局長啦，哈，因為睇白做都市計劃是叫傳統建築區停停，它只有保留這個是立面到騎樓，因為後背東東已經長狗嘞。這個如果說坦白來講，還是要想要走申請這文資的話，他的文資身份的認定係咪會產生困難啊？因為全部長狗嘞是頭先批號溜等停停啊。其實哦，被登錄為古蹟啦，係歷史建築哈，沒想象中按得影響啦哈。哦，冇按得影響。除了個土地啊，加個村長來講。個土地涵白是我們的起台的，我們拆開嘛哈，個容積就移轉嘛哈，我移轉要是受限制啦，要同個都市計劃內啊，像那邊富口個莊稼新村、乙村，要是簽到都市計劃來討，找不到容積可以移轉，也是有問題啊。所以只有土地問題啦，土地是用可能提足啦哈。係講屋下來講哈，建築本身來講，外觀為維持原來嘅風貌哈。地本呢，基本上呢，局部改變冇問題，因為符合你現代生活嘅需求嘛。睇埋羅浮冇可能用馬桶啊，係嘛？你幫你長好走咧走馬桶啊，
可以做马桶，冲水马桶可以做啊。所以然后讲，哎呦，该被指定为历史建筑之后呢，还不过总的讲哎啊，我讲全部经过文化局通知，该是麻烦的。其实没有那么可怕。被指定为历史建筑的古迹哈，又叫好处是讲，还把涨价呢90%的钱呢公家来出，你4年呢是出10%啊10%的，所以然后来讲也一个福利了哈，是讲受一点限制，但是呢也会给一些福利哈，所以他讲大家用把取得一个平衡点，还感觉指定为比较宽松一点的，刚刚讲历史那个叫都市计划里面的这个保存区，对，这个是可以解套方案。还有刚刚讲该文字法180年就新建造按照聚落建筑群嘛哈，这个也是一个办法。它又强度就比历史建好带点嘛，好，所以他讲过大家只在，因为呢取得文字身份呢，长走在享受到比较多公部门的补助啦。你莫该幸福是讲，你赶紧4年不跟其他涨好了哈，你就取得文字身份之后呢，还把开始变成公共财了哈，按照文化公共财、文化公用财，大家做得欣赏，大家做得来享受安意思哈，所以当然就会受到一些限制是讲公部门会给你一些补偿嘛，除了容积移转，然后修复的时候公家给你出90%嘛，所以这其实没有说完全不好，有利有弊。福桥路街，现在係新法，我帶到路建築、路嗰啲地調度，我就帶到下多係恢復嘅部署，政府嘅部署，我做新法，然後講係發展觀光，硬體嘅建設嚟做好來。我想，大家就來思考誒，咁啲現場嘅鄉親，就是說對於湖口老街要往哪一個定位方向有意見，像卡叔好嗎？好，改後上挑。我針對一下那個招牌的部分哦，我覺得像這一次的招牌，有人說是要壁面式的，有人要壁掛，就是我講立面式或者壁掛式的一個做法，我覺得是都可以。但是是不是能夠請我們的設計單位，它真的深入到我們能夠去用的比較我們講的比較實用性的東西，它可以走訪我們店家一家一家的店家的需求，去把它整合出來，來再去做設計。那還有一個話就是像老街上面的一些障礙物啦、顏色啊，我覺得都太過突兀。那是不是說有比照像日本的京都，它的做法是把整個環境的一個色彩計劃給定位出來，那往後讓這些店家要開店的店家可以做一個參考，就說這個顏色是不是可用？好，整個先把它規範出來。對，那還有湖口老街它本身它是一個特色，就是那個立面嘛。我在這邊10幾年，有很多人不知道說，這個建築物的是什麼樣的一個說明啊，或者是它是什麼樣的一個背景啊，都不了解嘛。那這一次要做招牌，其實說真的，有很多都還是住戶，它不是真正都是住家嘛。對，那是不是說有一個很好的一個想法，說它是把這個觀念提升到它不是只是一個招牌而已？那是不是如果沒有做店家的人，他剛好掛上去的是介紹當戶這一個建築物的介紹，那當他要做生意的時候，可以換上自己的店家的一個名稱，我是覺得它應該是蠻不錯的一個想法。就不是說沒有做生意的，他那個就是空在那邊，它其實可以有一些老街故事的說明，也可以在上面。我這邊10幾年真的很多人問我這是什麼意思，都不知道，都要靠導覽嘛，導覽是有限的。是還有一個動態，讓人家可以駐足停留在那邊看這個建築物，順便了解這一棟建築物的特色跟美。好，那還有沒有我們的現場相信好這位大姐？剛才很多這個鄉親還有這個長官們都說過了哈，我們要注入新血，然後如何吸引年輕人進來這個老街，我覺得這是關鍵。所以我一個建議，我們的招牌的形式是不是把它做成現在非常年輕化的？當然字面是有故事性，可是如果我們把這個招牌的形式做成12生肖，或者是星座這樣子的，因為現在有40幾個招牌要做嘛，我覺得那個整體性是夠的。我覺得設計師是不是可以做成各種的，然後讓店家去選？那你店家除了說你自己店家的故事以外，你也可以把這個生肖套入你家裡，跟這個生肖有什麼結合性？也許將來對我們老街是整個的賣點。好。都在按多年來，從民國80年佢就做沙起總體洋草都近20年咧。有那條新嘅人，像頭先嘅40個叫講，佢進入湖口路街來，佢到湖口了到呢，可以加一點，建議加特色，融入了成發天地不度。
大早就开始做些嘅邮寄豆腐工厂，地都嘅生产线东木巷。除睇有邮寄商店主份嘅订单，还有福客路嘅行卖嘢店。还正宗的客家人啊！天时热发包嘅路嘅行嘅人客，这一碗便便嘅豆腐花一定清了。看到人客食到满几條條價就滿足嘅，故說佢哋嘅天我哋福橋路嘅上幾落單。因为我来的时候老街还没整建好，然后也不太有人知道湖口老街，那我也不会做豆腐，所以呢，我是老街慢慢的进步，我也是做豆腐慢慢的进步，然后跟着它慢慢的成长。大家知道哦，湖口老街，然后哦里面有一家做豆腐的，然后才知道我。認真嘅創作流連藝術品，你會用欣賞嘅點度好，表現各種各樣嘅作品。蘇東卡威奇、大項作品都當剪紙、當貼片。班推協威奇10年前來到福橋路街上班，韓國建創作，也佢對路街有很多嘅想法。就是讓人家可以來這邊，你玩個一天，吸引住客人來。不然的話，我們老街來的話，10分鐘就好了，就走了，這樣沒有辦法去吸引到遊客。所以我就有一個計劃，就是要 DIY 的玻璃體驗。我在周圍也見頭白夜福建企業，一下主要係賣客家料理嘅特色傳統。頭家兩公婆地點度行表現自家手來嘅珍貴文化，然後來也寫住注重行業嘅時光路。有一隻機會來到路街，本來是想去做文物古董嘅買賣。因為人客講愛學，所以我用彩體嘅傳統嘅客家嚇，用呢3種元素來做客家菜。頭擺我愛做嘅嚇，我曉得的我是哪做出來。短短嘅夜福橋路街有一道特色嘅店家是拍到嘅，街道啲菜體整法韓國陳嘅菜體，發展出同一般嘅路街冇共有嘅氣氛。好。看完新闻影片，我不知道有没有老街的新住民？你是最近20年才搬进湖口老街，或者说你是出去外面，然后又回来湖口老街生活？你对湖口老街的未来的想象有没有意见的？好，这一位。很多的游客来到这边，尤其是平常日，他不知道来干什么，一走过去可能半个小时就离开了，他不知道要看些什么。那但是我们平常日是比较没有人潮嘛，那假日的时候，因为商店也比较多，有很多的摊贩来，大家就会走走看看，吃吃喝喝，所以我们才会有一个想法，就是觉得很希望在这个地方，除了能够让大家看到我们的作品之外，让大家能够来体验。那拉长了大家在游客来这个地方做比较深入的一个感受那也加长大家停留在这里的时间，所以我们才有一个想法跟计划，在这个地方湖口是不是有个空间或者是什么样的一个地方，能够让我们把这个玻璃很多种技法玻璃非常多的技法，不是只有老师的一种桌上型的，那把它展现，那让大家能够看到，然后体验到。是，还有那个向庆，对你了解嘅计划。你有想法嘞？來講，你帶到福橋路街，你認為還有哪啲東西係應該做，冇做到嘅，冇做到嘅，咁麼嘅對卡數？你下做乜嘅工商，不管從這提出來該有3項東西，不管入口印象也好，招牌也好，路面鋪好，變成無障礙空間也好，總是為觀光發展來發展。然後在生活上定位上，就剛才我們蘇先生提的。在消防上这些設施這些東西，都在所有的工程上都沒有在重視這一塊。好，剛才我們羅老師講的，在文化上這些傳承上，基本上在這些工程的發展，我覺得像這一次的計劃也是，在這些的傳承上並沒有在做重，它只是做工程。所以我覺得湖口老街現在看起來，所有的建設都好像趨向於觀光發展。那生活方面的東西，我不知道怎麼提出來。有時候在發言上，在地方上的會議上，也是在做生意的人提出要求最多。一般的老百姓其實他不太敢發言，好，他也不知道怎麼發言。
所以说往生活上的定位来发展，还是观光来发展，这个我总觉得是一个冲突。但所有的外面争取计划进来，现在对生活上的辅导都很少，大部分你看现在提的3个案子都是为观光来做。好，谢谢各位。好，感谢两位泰国的意见哈。拍头那么的台姐，很不要我哋安讲，台这个参考期看了，安样呀，攞也是来路线来改造出来时间出来时间到了合高就说了，安样我想非常好，啊这问又买呢，头一项目成人都多，创下来创意，假摆啊，嗰種成人咯，佢差7檔吼，2胎差唔多冇多。哦，好。因為我是大了，了幫家嘅落嘅順道，我家創到喊嚟時，按攞嚟啊，喊嚟時在度天大出嚟看，創到隔壁嘅蛇來啊，成人嗰種，差咗人用我都要來，佢要掉落去確認你嚟啦，喺人冇講叫，其實人都滿險啦。係啊，拜託當官啦，自個啦，我真係大家，你啊路線嚟改變一下啦。溝通一下了哈，好，这位小姐，就是前3个月前我在台北跟像很多省方镇一些做旅游、行销台湾、行销新族人碰面，很多外国人，那我就把那个湖口老街地图拿出来，好多外国人来过，也很多台北人来过，我说你们最喜欢什么？他们说最喜欢是建筑。那我说，那你希望我们发展什么样观光？他说你们的生活最可贵。如果没有最可贵、最美好的生活，哪来的观光？那我觉得我在德国住大城市科隆，也在巴黎，然后维也纳，可是很多乡下呢，感觉没有观光，可是很多人去，那他生意可能坐在家里面，一天可能是下午只卖3小时的咖啡，或是2小时的红酒，或是2小时的那个乳酪。那其实他会觉得然后我觉得说，那我是在做产业方面的工作，很多人问我说，湖口老街的产业发展是什么，或产业群聚是什么？我说我感觉也许旁观者清，我觉得湖口老街是生活产业最美，然后这个从最美最漂亮，先从干净漂亮，我觉得它才会有产业。这是一个小小的意见，谢谢。乡长，还没人就补充什么呢？我是觉得说，我们湖口老街就是我们一个生活产业，就是一个生活。我希望说，我们的大家呢，你大家也好，还没有因当欢迎到喜欢我们这湖口老街，来到这边设店，来这边常住，就是因为我们的生活，也希望说我们能够结合生活跟我们的产业一起。你23年前可能大家看到，不管大溪老街、三峡老街有什么，大家可能跟这时候也差不多。但是现在呢，他们的特色都已经变成商业化了，那变成商业生活圈。但是湖口老街依旧保持着我们还是淳朴的一个生活老街。我也希望能够保持融合这一部分，跟我们的就像刚才我们一位小姐提的，到你个国外的时候，在大都市很喜欢到我们一个乡下，就是希望那种一种慢生活，一种希望说那种感觉。我也希望说我们这种让大家来这边感受到这个纯粹的我们哈嘎性生活是怎么样的，然后又同时能结合。我也希望说把这个元素带进来，那我们一起来跟我们村民一起来研究怎么样做这个最好。好，徐梦文乡长，那陈建筑师未来可以什么样一个方向？你觉得是值得大家去努力的？看了那么多的老街，我们不要变成别人的时候，那怎么办？其实最真正的在地化就是最全球化，好，所以你们越在地越国际，对，在全球化时代越国际越全球，所以不要妄自菲薄，你们有最好的啊，所以所有的东西都要从你们自己的生活里面长出来。那我们规划设计公司通常，只是你们的手，帮你们借你们脑，做你们的手，然后这个东西做出来，未来呈现的才是真正属于在地的东西。对，谢谢。好，什么？那最后罗教授，你也係虎橋老街帶到一笪香氣，你對虎橋老街嘅想法係乜嘢？器材呢係一隻文化生發圈嘅，按因嘅觀點來看吼，你有食了把嘅機會，然後了只計劃一個狀態，變成一隻你10年嘅文化生發圈，按因嘅計劃，和
可以当做的事情，你尽紧要去摆出来。有宪法方面，有文化方面，有观光方面，有一个深远的计划，和大家慢慢一步一步来行唔好时常了摆计划做太是算的。问题是讲，接下来5年、10年你会做乜嘅？你大家強下3萬來做，鄉長、村長，係你大家是係你大家強下來參詳啦，雙贏係。好，大家看那種錄像片啦，你係虎口路街應該係民國50、60年嗰樣時嘅錄像片，頭擺虎口路街上到安陽去，佢經過了安昌嘅事件之後，佢變做一條100年歷史嘅路街，到底佢係用向向憲法，然後講觀光，然後講像頭下你村長講嘅憲法係5，觀光比例係2，依家禮拜用5比2的比例規劃來做我想其實今比東東醫院已經提出來，也有講到一個文化生態圈即動態博物館嘅生態博物館可以出來，所以可能了解嘅這個虎口路街欣賞嘅充足嘅計劃，係只也可能是一個最前期的10年台計劃，最前期的一個像拋磚引玉一樣得出來，未來後擺你過來做文化，過來做其他生態方面，一起做下去，除咗向向你國際面向東南亞，你了解嘅片嚟。客家莊叫做姊妹村，我有可能就向向漢卡台世界我想你係虎口路街，做咗嚟做台灣第一條嘅路街你機會非常嘅大。好，嚟想感謝康熙安布蘭參加，也感謝電視機挑戰觀眾朋友嘅收看。下禮拜同一時間將持續收聽村民台會，希望大家，謝謝。